好，主播各位观众，继续带你关心中台轩岚诺的最新状况了。它目前所在的位置呢，就在台湾的东方海面上面，是以时速11转17公里，慢慢的往北移动，到时候会掠过我们的东北角地方，所以这边的民众要特别的留意了。而我们现在所在的位置呢，就在基隆外木山这边，可以看到呢，在我后方的海浪呢是不断的拍打上岸，而他们的浪高预测其实都有超过2到3米高，所以也因为这样呢，其实有很多的民众一早就来到这边，想要来观浪，甚至呢，有的人是来乘运或者是来遛狗的，但是现在这些一律都是被禁止的。我们可以看到呢，现在橘色衣服的海巡署人员呢，他们都在这边来做一一的驱离，甚至呢，如果他们想要下到下面的地方呢，也都一律会被禁止，马上被赶上来。但是在稍早呢，其实还是有一些阿姨呢，他们是想要穿着泳衣想要到下面来游泳，但是这些也都不行。那么其实据了解，其实在稍早的时候，我们也问了一些民众，他们是说啊，其实今天目前看起来很像状况比昨天还要好一些，但是台风的不可预测性太强了，尤其像是现在的垂直风切呢，它减弱的关系，所以这台风可能还会再增强，预计可能在今天傍晚或者是晚上的时候，就会触碰到基隆、宜兰还有新北市这些地方，尤其像是沿海居民的民众呢，都要特别留意这强风强雨。现场最新状况，时间先还给同内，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，让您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接轨全世界。恳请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